锅都烧干了，真是多亏了卡卡。这时我正做晚饭呢，朋友突然来电话，我就赶紧回屋接了。唠得正开心，我就忘了锅里还有东西在煮着。后来看了监控才知道，卡卡闻到味道，第一时间就过去看了一眼，然后就冲着屋里一直叫。当时我还没理解他什么意思，直到卡卡把我拽出来后，我看到锅里都有点冒烟了，我就赶紧去关火处理一下。这时卡卡就在后面一直很紧张的在看着我。随后卡卡就很凶的在教训我，真的是一阵后怕，都怪我忘记了，又幸好有我的小狗。